这个女孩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被拴在了集装箱上，身上的衣服也被脱光。一旁的闺蜜醒来，也是一脸的不知所措呀。她们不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。原来昨天丽莎跟闺蜜刚放暑假，她们打算去象牙山体验生活。身为佛波勒探员的叔叔把她们送到了公交站，临走前还嘱咐丽莎，到地方了一定要用暗号报平安啊。由于时间还早，两个人便来到了一家咖啡店。这时，一对兄弟过来搭讪，弟弟说他们正好要去象牙山，可以捎两个人一路。看着男生颇有绅士风度的样子，这让丽莎跟闺蜜打消了所有的顾虑。于是两个人搭上了他们的皮卡。起初几个人还有说有笑，但没过多久，两个人就越发觉得不对劲呢，因为他们已经错过了去象牙山的路口。闺蜜有点害怕，连忙问这是去哪儿啊？但小强却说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车子最终停在了一处小院，原来这里是兄弟俩的家，他们想让姐妹俩在这休息一会儿，再去象牙山。这时屋子里走出一个老太太，她热情地邀请姐妹俩进屋坐坐。看着老太太一脸和蔼，两个人盛情难却，跟着老太太来到屋内。老太太用了2个秘制老爸小汉堡招待了两个人，两个人一尝，那叫一个香啊！可是突然，闺蜜开始感觉眼前变得模糊，她拉起丽莎就往外跑，可没跑多远便倒地不起，最终还是被兄弟俩扛了回去。等两个人再次醒来，发现他们身处一片荒郊野外，两个人崩溃的大喊大叫。但这时小强走来，他对俩人说：“使劲喊啊，这方圆10里都不会有人出没啊！”原来他们是一伙人肉贩子，他们要让丽莎两个人成为他们赚钱的工具。两个女生吃了陌生人给的秘制小汉堡，结果两眼一黑，等再次醒来，竟然沦为了人肉贩子的赚钱工具。胡子男用丽莎的手机给叔叔报了平安，但他并不知道丽莎跟叔叔之间有约定的暗号。这不，一个警察很快就赶了过来，两个女孩以为自己得救了，赶紧躲在警察的身后，但万万没想到，警察却突然猥琐一笑，原来他也是来消遣的。他还吃掉了早已经备好的阿伟，两个女孩又被关了回去。几分钟后，警察提着裤子走出了集装箱，只留下了一脸无助的丽莎。闺蜜急忙跑过去安慰她，但没过多久，又来了一个卷毛。这次她挑中了闺蜜，谁知卷毛是个暴力狂，对着闺蜜进行了一番惨无人道的虐待。门外的丽莎听到这般惨叫声，只能痛心地捂住了耳朵。没过多久，一个戴着猪头面具的男人出现，他不断地发出恐怖的叫声，吓得姐妹俩惊声尖叫。最终，猪头男还是选择了闺蜜。等猪头男走后，丽莎发现蹲在地上哭泣的闺蜜，她不断安慰闺蜜，发誓一定要带她逃离这里。另一边，叔叔看到了丽莎的短信，但他发现暗号不对呀。出于佛波勒的直觉和对丽莎的担心，叔叔来到了象牙山派出所报案。没想到接待他的竟然是吃掉阿伟的那个警察。叔叔的到来可算是打草惊蛇，于是几个人商量了一下，打算把两个女孩杀了埋掉。而这一消息碰巧被丽莎听到，于是趁着卷毛独自来潇洒的时候，丽莎变得格外主动。她慢慢的接近卷毛，趁机咬断了他的脖子，然后解开手铐。这时警察来到小树林，看到了卷毛的尸体。等他一转头，发现车子也被偷了。两个女人终于逃离了这里，但在路上，他们看到了两个单纯的妹子。为了不让其他女孩再受伤害，他们决定亲手惩戒这群人渣。看看这两个女人是如何复仇的。他们先是来到五金店，什么斧子、锤子、汽油桶、麻绳、铁链、除草机，该拿的一样不落。随后找到老板，问出了胡子男的住址。另一边，胡子男回到家就感觉有些不对劲啊。他刚转过头，就被丽莎以棒球搞脸上了。原来他们把钉子插入棒球上，两个人又扔了几个，胡子男当场晕了过去。等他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被绑在了桌子上。他们威胁胡子男说出其他人渣的住址。胡子男以为自己说完了，他们就会放过自己，可是没想到姐妹俩还是将枪口对准了他。两个人随后来到教堂，原来戴猪头面罩的男人正是这里的神父。闺蜜从正门吸引神父的注意，丽莎则一棒子闷倒了他。两个人开车将神父拖了一路，最后撒上汽油，一把大火送神父去见他好大哥去了。另一边，丽莎的叔叔来到警局，他给丽莎打去电话，可没想到电话铃声却从警察的口袋里传出。警察摊牌了，他把男人绑了起来，准备潇洒完就把他杀掉。就在这时，姐妹俩赶到，他们从背后闷晕了胖子。等胖子醒过来，他被牢牢地绑在椅子上。丽莎拿出了一枚子弹，打算跟胖子玩一个俄罗斯转盘。几轮下来，胖子终于体会到什么叫生不如死，他开始向两人求饶。接下来就是罪魁祸首，迷晕他们的老太太。老太太喝了一杯葡萄酒后，两眼一黑，躺在了板板上。姐妹俩将老太太绑到地下室，当她转过身，整个人都愣住了。对面绑着的正是她的小儿子。老太太开始苦苦求饶，但姐妹俩可不会心慈手软。一想到当初这家人如何对待自己，姐妹俩就恨得牙齿痒痒。一番鞭打后，老太太彻底陷入了绝望，但更绝望的还在后面。老太太被推到另一侧，这边绑着是大儿子。丽莎让老大亲手杀死老太太，但老大根本下不去手。那么老大
啊，只能去找老二了。闺蜜擦掉指纹，把枪放到老大的手里，制造出内讧自杀的假象。老太太很快从失去儿子的痛苦中走了出来，她想用 money 买命，可是上一个说这句话的人已经死了。只见丽莎拿起除草机，送老太太跟一家团聚去了。看的结局啊，十分解气。所以说，女孩子在外面还是要提高安全意识，男孩子也一样啊。